文革前和文革中，毛泽东、刘少奇和林彪这三位中共最高领导人的夫妻店，对文革恶潮推波助澜，其恶劣影响超出一般人的想象。1969年中共第九届全国代表大会以后，中国的第一夫人江青和第二夫人叶群顺利地当上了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当时解放军总参谋长黄永胜、副总参谋长兼空军司令吴法宪、副总参谋长兼海军政委李作鹏和副总参谋长兼总后勤部部长邱会作等林彪系的军头也进入了中共中央政治局。很快，他们和江青等文革激进派发生了派系冲突。为了使他们懂得上层政治的秘诀，中共中央政治局常委、中国总理周恩来给他们讲述了什么是中央政治以及属于中央政治范围内的问题。据邱会作晚年回忆，周恩来是这么说的：什么是中央政治？总理说，中央政治就是处理好主席、林副主席、江青的关系。我们听后都笑了起来，本以为中央政治是很高深的东西，怎么中央政治就是这么普通的话？我起先对总理的话理解不深，后来有所理解，总是还不够深。等到913被打倒以后，我才真正认识到，总理说的太高明、太深刻了，简单明了，恰到好处。我们没有真正懂得中央政治，在中央政治斗争中是幼稚的。当然，毛主席和江青的真实关系，我们也没有看清楚。如果我们用中国王权政治的格局来诠释周恩来的话，那就是毛泽东、林彪、江青的关系，其实就是皇帝、太子和皇后的关系。唯一不同的是，江青是一个公开和直接进入权力中枢参政了的皇后，她恐怕是中国历史上少见的强势的皇后。如同邱会作后来所后悔的那样，林彪一系的倒台和他们和江青所代表的文革激进派持续的派系斗争有很大的关系，因为这位皇后和她的派系的后台是中国拥有至高无上权力的共产皇帝毛泽东。这里还要补充的是，因为林彪极为病态的健康情况，无法直接胜任任何具体的党政重任，这又使他的太子妃叶群的权力大大上升。在分析文革的第一夫人和第二夫人时，已故的中国著名历史学家高华认为，江青完全不能当毛的家，江青是听毛的，当然江青能影响毛，这是肯定没问题的，但是江青不能左右毛，毛太英明了，谁都不能骗他。而叶群基本可以当林彪的家，林叶是夫妻店。林彪在50年代漫长的赋闲10年里面，已经形成了对叶群的依赖性。他们两个在家里冷冷清清，但应该讲夫妻是共患难的，他对太太形成了高度依赖。那么这位参政的强势皇后江青和他的一时追随者太子妃叶群给文革政局带来了什么新气象呢？恐怕大都是弊端和恶果。第一，无论江青和叶群都是根本没有管理国家能力的野心勃勃却志大才疏的女人，充其量不过都是业余政治家的水准，而夫妻政治的模式却把他们推上国家的中枢领导机关，在绝对权力的毒害下，他们不知天高地厚，只懂骄横跋扈，最后起了窃权乱政的坏作用。这个是毫无疑问了。那你想想看，这个江青也好，叶群也好，都是一些志大才疏、水平中下的女人，不是
是这个，就是说应当进入中央政治。那么他们进入了中央政治，必然就把事情搞糟。那我举两个例子好了。第一个例子就是说，毛泽东和刘少奇关系的加剧和江青不停地向毛泽东吹枕边风有关。那比如说这个刘少奇用了这个王光美去搞了一个桃园经验，那么刘少奇的发言呢，那个江青去听了，毛泽东没有去听。那江青回来就跟毛泽东说，这个哎，刘少奇这个发言啊，完全是赫鲁晓夫的报告啊，在背后搞你啊什么。实际上刘少奇的发言中间没有这些话，也没有这个意思，但毛泽东就听进去，他就觉得他和刘少奇这个就是说是生死斗争了，所以就加剧了他们的这个历史的这个路线斗争。江青在文革初期一直吹嘘说文化大革命是他拼着打离婚，向毛主席告了状才发动的。据当年中央文革小组成员王力回忆，这主要是说，在1964年，中共中央决定在全国推广王光美的桃园经验时，江青去听了王光美和刘少奇的报告，然后就到毛主席那里去讲，说斯大林死后，赫鲁晓夫做秘密报告，你还没死，现在刘少奇就做报告来反对你。江青告了状，毛主席相信了。这是江青参与领导核心政治生活最大的一次，是开端。江青的告状显然投合了毛泽东对刘少奇猜忌的所好，在极大的程度上挑拨了中共第一和第二领导人之间的关系，催化了所谓的路线斗争的发生。但当时的江青还没有公职，他的干政还是隐性的，就是以枕边风的形式来参政。枕边风这种形式还只是攀附在某一权力层面上的衍生组织，或者是某一政治主体的附加物。而当毛泽东把江青公开带入中共高层政治里面，使他有了名正言顺的政治职务时，他对毛泽东决策的影响成为一种公开存在，便进一步搅乱了中国政坛。再如1966年8月的中共八届十一中全会时，江青连中共中央委员会候补委员都不是，但却直接参与了决定领导人建报的安排。他把邓小平从第四位拿掉，把陶铸放到了第四位。对于刘少奇在会议上的检讨，毛泽东本来表示了满意，但是根据王力的回忆，可是江青首先不同意，认为检讨不深刻，不同意让刘过关，还得到了林彪的支持。这样，毛泽东便只能把他原来设想的只搞3个月的文革延长到搞半年，后来当然是搞了10年。刘少奇专案本来是中共中央政治局常委康生管的，但是江青借毛夫人的名义，说他要直接抓，直接对主席负责，结果用逼供信搞出了一系列冤案。文革中的叶群还没有到江青那样颐指气使、飞扬跋扈的程度，他长期担任林彪办公室主任，为体弱多病的林彪处理了不少对外的事务性工作。因为他女性的细致，有时确实也避免了林彪因病而无法在复杂的上层政治中时刻警惕的措施。据说他阻止了不懂文艺的林彪在彭真搞的2月提纲上画圈的意图，因而据林彪当时的秘书张云生回忆，林彪批出的文件必须经过叶群把关后才能发出，这是叶群为秘书定的规矩，也曾得到过林彪本人的认可。但是在叶群进入政治局以后，与林彪在其接班人地位上可谓休戚相关，荣辱与共。1970年的庐山会议前，
叶群给林彪出主意，在会议上讲话，建议用坚持天才论的方法来打击张春桥，以确保自己的接班人地位。所谓的天才论，就是林彪鼓吹毛泽东是天才的说法。叶群还叫秘书为林彪准备了讲稿，除了文字上的准备，在叶群的指挥下，林彪手下的几员大将除了黄永胜留守没有上山外，其余的按照统一部署分头活动，私下串联了空军、海军、总后勤部的一些中央委员进行交底动员。据说上山后，林彪对于是否要讲话反张春桥又犹豫了起来。据林彪的警卫秘书李文普回忆，开会前讲不讲那番话，林彪表现出犹豫不定的样子。上车前我在旁边曾听见林彪问叶群，这话今天讲还是不讲？叶群说要讲。最后一刻，林彪才决定拿张春桥开刀。于是林彪等人在庐山搞出了一番清君侧的政治风云，结果为毛泽东识破和击败，从此导致毛泽东和林彪提早翻脸分裂，最后还使林彪和叶群折戟沉沙，死于非命。中共九大以后，林彪手下的军人集团崛起，解放军总参谋长黄永胜、空军司令吴法宪、海军政委李作鹏、总后勤部长邱会作非但把持了军队的实际领导机构军委办事组，还都成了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对此，毛泽东起先是要积极拉拢这些军头，可惜的是他通过江青去办理此事，当上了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后的江青当然更加目中无人，口出狂言。那么你说林彪问题也是这样，这个毛泽东在文革的失败，最后是失去了林彪这些军人集团的支持，那个是毛林分裂嘛，结果就是必然造成他的文革失败。那么这个中间江青只是起了坏作用，没有起任何好作用，他和这些林彪手下军人的谈话胡吹，然后呢这些军人就找毛泽东告状，那么就造成了毛泽东和林彪的这个关系的越搞越坏，越来越不能缓和。其结果是毛泽东和林彪及军人集团的矛盾迅速激化，最后终于发展为中共党内的所谓第九次路线斗争。从表面上看，江青似乎成了反林彪斗争中的赢家，其实正如研究江青的左派学者邱石克所总结的那样，江青和林彪是文革的两大支柱，笔杆子与枪杆子，两者合则文革壮大发展，两者分则文革削弱乃至亡。林彪败之，对江青来说是明胜暗败。第二，绝对的权力常常是激发和显现阴暗个性的催化剂和放大镜。中共领导之下，国家和政治原本就不是民之公器。到了文革，江青和叶群更是利用手中的权力假公济私，把文化大革命变成他们个人报仇、一解个人恩怨的大好机会。江青为人刻薄记仇，又患有精神疾病。文革初期，他就通过叶群指使空军司令吴法宪和南京军区空军政委江腾蛟等人伪装成红卫兵，在1966年10月对上海文艺界郑君礼、赵丹等五位文艺界人士的抄家，以销毁有关江青30年代历史和婚姻的材料，其中有的人的家竟被抄了10余次之多。江青还和叶群做秘密交易，
叫叶群利用军队去迫害反对他的女演员孙维氏。他曾对叶群说，现在趁乱的时候，你给我去抓了这个仇人，你有什么仇人我也给你去抓。而叶群也非常憎恨孙维氏，因为孙维氏在莫斯科曾经和林彪谈过恋爱，叶群怕他再来抢夺林彪。于是孙维氏就被叶群动用空军部队抓捕后秘密关押，一年后不明不白地惨死在狱中。江青类似公报私仇的举动常常通过他，实际上是太上皇的中央文革小组来执行。例如1967年4月10日清华大学造反派开过一个批斗王光美的万人大会。据当时中央文革办事组的王光宇后来揭发，江青通过官风派他去清华大学暗中操纵，还特别要求造反派给王光美穿上他出国访问穿的衣服和项链以示侮辱。这一细节清楚地揭示了这场特殊的批斗和江青对王光美作为国家主席夫人频频出国访问的嫉妒有关。1967年夏，江青还通过中央文革小组成员戚本禹直接在中南海内给朱德的夫人康克清贴大字报，就是因为要报康克清当年不支持他和毛泽东结婚的私仇。据戚本禹回忆说，在延安时党内的那些老大姐包括康克清都不喜欢江青，都孤立江青。江青和叶群的不少在民间的报仇举动都是通过林彪的亲信南京军区空军政委江腾蛟去执行的。据林彪当时的秘书张云生回忆，有一次他听到江腾蛟在保密电话中具体描绘了江青和叶群交付他的秘密报仇活动后如梦初醒。他写道，他等于是给我这个天真的发呆的头脑注入了一支清醒剂，使我在受到震惊之后明白了，社会上正在盛行的揪黑帮、打砸抢，原来都有人在幕后操纵。所谓造反有理、红卫兵运动是天然合理的等等，只是愚弄人的宣传把戏。干这种不可告人的勾当的人物不是别人，其后台竟是江青和叶群。叶群虽然还算一个正常的女人，但也很记仇。据林彪秘书张云生观察，他理解的文革运动就是报仇运动，对于一切仇人，他不仅要把他们打倒在地，而且还要在他们身上踏上一只脚。例如1966年12月叶群迫害已故的罗荣桓元帅的夫人林月琴女士，把她打成寡妇集团的头子，并唆使解放军总参谋部机关开会批斗，并把他和女儿罗北杰一起囚禁在西山家中，还切断了他们对外联络的电话线。这一迫害的主要起源就是因为林月琴对林彪前妻张梅的女儿林小林也像自己的孩子一样，而叶群则小肚鸡肠，醋意十足，容不下非自己嫡生的孩子。第三，夫人参政还常常加剧手握大权的夫人们之间因历史嫌隙、性格禀赋等个人因素造成的矛盾，进一步在政治上影响他们丈夫，把猥琐低俗的家庭争吵政治化，又把本来应当严肃的政治斗争彻底的庸俗化。江青和叶群固然可恶，但其他高干夫人们也不是好人。当年中共延安时期的一些高干夫人们，那些所谓的老大姐们，他们对江青的非议有很多也很过分。中央文革小组成员戚本禹回忆说，他们说江青是妖精，把主席和贺子珍拆散了。更恶劣的是，
包括康克清大姐在内的不少人还骂他是婊子。这些做法当然激起江青在一旦大权在手以后的政治报复。当然，在这方面最夸张的例子莫过于林彪在1966年5月的中共中央政治局扩大会议上广为散发为叶群写的处女证明一事。事情的缘起是陆定一的夫人严卫兵，她有精神疾病，对延安时代和叶群争夺情人的经历一直耿耿于怀，多次写匿名信对叶群进行人身攻击。而林彪为了捍卫自己的夫人，不仅站出来主张打倒陆定一，还写出了他证明叶群和他结婚时是纯洁的处女之类的话。这时与会者感到，这么严肃的会发这种文件真让人啼笑皆非，但也由此看到这些高干夫人和他们的丈夫以及中共中央政治局会议的低下水准。在夫人参政的体制中，叶群不仅有夫人相亲的一面，还有夫人相亲的一面，那就是他在处理和林彪大将黄永胜、吴法宪、李作鹏、邱会作的夫人们的关系时，就俨然是一个夫人俱乐部的集团。一方面，他为林彪拉拢了一批亲信；另一方面，他有公私兼顾，一举数得。例如，他就利用了这一体制，为儿子林立果在全国范围内选妃，也为女儿林立恒解决了婚姻问题。在叶群夫人相亲的网络中，她又是个小家子味极浓的女人。她绝不允许她的夫人俱乐部成员稍有稍微的逾越。1968年初，叶群请邱会作一家去林彪的住处毛家湾看电影，以拉拢关系。不料邱会作因为有一个会议没有来，但是他亲自给林办打了电话，对林彪叶群对他的特殊关心非常感激。不料接电话的年轻秘书在向叶群汇报时，把邱会作的非常感谢叶主任的关心这句关键的话省略了。为此叶群大发雷霆，甚至准备翻脸不认人，撤了邱会作军委办事组成员的职。后来经人及时说明，才避免了一场莫名其妙的政治风暴的降临。1971年8月17日，毛泽东在准备和林彪摊牌的南巡中，出人意外地批判了夫人专政或夫人参政。他对解放军武汉军区政委刘峰等人说，不要把自己的老婆当自己工作单位的办公室主任、秘书。林彪那里是叶群当办公室主任，还有黄永胜那里是不是？做工作要靠自己动手，亲自看、亲自批，不要靠秘书，不要把秘书搞那么大的权。我的秘书只搞收收发发，文件拿来自己选、自己看，要办的自己写，免得误事。毛泽东的上述批评非但与事实不符，而且闻过是非。比如他自己就长期使用江青当他的秘书，江青还一度是毛泽东办公室的实际领导。另外，叶群当林办主任也是毛泽东认可的。据林彪秘书关伟勋回忆，毛主席让林彪当接班人，林彪说他有病，身体不行，不能出席会议。毛主席说，重要会议你来，一般会议让叶群代表你来参加就行了。对于专制制度下最高或次高领袖和他们的夫人关系的不可分，这位林办秘书也有相当精彩的解释。他写道，由于狂热地鼓吹个人崇拜，把领袖个人当成唯一正确的神，许多事情又不能不请示他这个神最后裁决，同时又由于健康状况的恶化，不要说一般人不能随时接近他，就是身为中央领导核心的政治局常务委员也难得见到他。于是习惯上认为他最亲近的人，如妻子、
儿子或侄子之类，很自然的就成了他的意志的传达者。我们概括称之为夫人专政的局面，就这样应运而生了。有些深谙世故人情的领导者，很怕次最高领导人把别人对他老婆的态度看作对他本人的态度，所以就更不能不千方百计拥戴。因此最高领导身边的人也就自然而然的由不可分论而成了当然的代理人，夫人专政便出现了。那么对于中共维护自身统治来说，夫妻店政治是好处多一些还是坏处多一些呢？哎，那个毫无疑问是坏处多一点了，对吧？那为什么粉碎四人帮以后，1995年、2014年、2010年，中共的中纪委也好，中央委员会也好，反反复复的要发文件，就是要禁止夫人参政的现象，而且不能提拔自己的秘书，不能提拔自己的儿女，不能提拔自己的亲戚。那是因为怎么样？那是因为文革的这个夫妻店到了文革结束以后啊，就没有制止，结果成了最大的腐败的缺口，所以他才三令五申的要改，要发中央文件来制止。本来他还没有认识到这个问题的严重性，后来啊，这个腐败越来越严重，都是太太搞出来的，儿子女儿搞出来的，秘书搞出来的，所以他现在反反复复的要禁止这个。那当然对他这个政党来说是坏处多一点，对老百姓来说是好处多一点呢，也是坏处多一点的。我在想，唯一的一个好处就是老百姓容易看清楚这个政党的本质，从这一点上来说呢，恐怕对老百姓来说好处多一点，但是总的对国家来说还是坏处更多。如果我们在以上探索的基础上，再加上中共的专制体制、文革阴谋政治的需要和最高领导人的个性化处境等因素，那么文革特有的夫人参政的现象便不难被窥见其缘起、发展和终结的全貌了。总之，夫人政治是依附于畸形病态的中共体制上的一朵恶之花，只要这一专制体制存在，隐性的或显性的夫人参政现象就绝不会结束。在今天的中国社会，只是它的表现形式有所变化，从过去的阴谋政治和路线斗争，转换成为利用手中的政治权力所进行的红色私有资本的财富暴敛而已。Thank you.